写个 V 连接两端，弧线画出头和脖梗，又画出肚子，弧线画出翅膀，波浪线画出羽毛，一个 W， 波浪线画出尾巴，写个 M， 弧线勾勒豚鼠的外轮廓， W 画出豚鼠的爪爪，两个点一个 T， 画出小眼睛，再写个一分割会，涂上颜色，大嘴鸟和小豚鼠就画好啦。